这是折罗龟，冷水河之王，最大可以长到100多斤重。这次来冷水河，我解锁了北极回，还有细鳞龟，只差折罗龟没有解锁。今天务必解锁折罗龟。兄弟们好啊，在下野钓硬挺之王啊！今天是来冷水河钓鱼的第3天，也是最后一天啊。天还没亮我就起来了，用这个饵，长像耗子一样的形状。很多巨型折罗龟会吃游在水面上的老鼠，咱们试一下能不能钓到。天都亮了啊，在这罚站了2个多小时，一口没有。上绝招了，兄弟们，这又是拿来钓金枪的装备，14000的轮子加上5号的皮翼线，多大鱼都能打上来。上一个中等的6号的钩，既然假饵不咬就挂真饵吧，往上挂一条死鱼。这把我看你怎么事啊，就打在前面那个缓流交接处，看看折罗龟能不能游到那儿，然后一口给它吃掉啊。漂亮，就是那位置，我有预感今天可能要解锁折罗龟了。嘿嘿嘿。由于这次来的目的主要是修房子，并不是钓鱼，所以说没有船给我用啊，只能走着走上去，再次挑战一下细鳞龟的最大个体。穿着摄水裤在水流这么急的情况下是有点危险的啊。好了，到达钓位，一边用脚踢石头打窝，然后把这个漂抛里，有鱼就咬了，让这个漂一直随着水流走啊，然后走到杆子够不到的地方，还得再拿回来重抛。这个鱼只吃动弹的饵，如果说在那放着不动，它就不吃。来了，兄弟们，漂亮！这条不小了，这条啊，绝对是细鳞，绝对是。再一次提醒各位啊，这种鱼在国内钓到一定要放生，千万不能吃哦，它是受到保护的。同时，它和折罗龟也是不共戴天之仇啊，它会吃折罗龟的卵和小折罗龟，大折罗龟会吃它。这个鱼在国内钓到也不能吃啊，也是保护的，需要放生。但是我在俄罗斯没有问题的。其实我脚下就有很多鱼，你看我放前面啊，扔了一会儿就咬，看漂，走没来了，漂亮，非常好钓啊！这种鱼就是水非常凉，每次钓个1个多小时就有点凉的受不了了，冻腿呀。又来一个，漂亮！哎，这还是个细鳞呢，这个鱼力量非常大啊，常年在这个水流急的地方，天天游泳肯定。好了，靠！让你们看看啥叫扔了就来，走几米，3、2、1，黑漂来了，漂亮！再来搞里头，3、2、1，黑漂来了，漂亮！这种钓法不是钓底的啊，是钓半水，让那个飞鹰钩在里边自由的随着水流飘动，这个鱼才会冲出来咬。要是死钉钉的，它就不咬了。哎，这条北极回还可以啊，搞里头倒数3个数。3、2、1，黑漂，哎，黑漂来了，漂亮！其实这种鱼也有技巧的啊，你要同一种颜色的饵，在一个地方钓时间长了，它就不咬了，它就好像认识这个颜色一样。同样，别的鱼它也不咬了，所以说钓这个鱼得经常换这个飞鹰钩的颜色，也挺倒灶啊。回来看一下我的巨物钓饵已经硬了，没有泳姿了，咱们再换一条，来一条新钓的死鱼折罗龟，来吧！我靠，兄弟们，想啥来啥！刚才钓鱼的时候钓了一条小的折罗龟，这可不是溜根啊！你们可得看好，这是折罗龟幼崽，将来能长到100斤的存在，竟然被我钓到了，也算解锁了，漂亮！我没水了呀！哎呀，这家来了！这不小，别滴溜出来，在水里转，在水里。在水里别让出水，不行，不水会回不来。拿着来，我就给你改这个。我录，咋出不来？出不来！哎，这会夹住了啊！那通钩了，没事。拿手竿钓这么大细鳞龟就已经很过瘾了啊，力道刚刚足啊。OK 了，兄弟们，细鳞龟、折罗龟、北极灰都已解锁啊，还差一样，松树塔还没解锁。
走的时候咱们带点纪念品回去，搭个松树塔，搞了一套，漂亮，正好绕上。哎呀，山的树干子，山的往那么高，往那么高。哎，我 OK，又解锁新物种松树塔呀，兄弟们，房子修好了，咱们往回走，冷水河垂钓之旅结束了。